Podcast 多贤直播与粉丝互动过程中，多贤打开 YouTube 视频，但突然出现一则广告，恰好是 Blackpink 的 Lisa 歌曲。多贤立刻澄清这是一则广告，同时也短暂的跟随节拍点头。几秒后，略过广告按钮出现，多贤自然而然的按下了它。此举对偶像和歌曲没有任何恶意。然而，部分 Blink 用仇恨评论淹没了 Twice 多贤的个人 IG， 要求他向 Lisa 道歉的评论不断，声称多贤对 Lisa 不尊重，是种族主义者。更有阴谋论认为多贤是不小心播放了 Lisa 的歌曲，并非他解释的YouTube 广告。对此 ，Once 也进行了反击，表示这些恶意的评论太过分了。理性的 Blink 则为此表达了歉意。